经济部长郭智辉今天来到立法院报告被询，不过外界还是相当关心他的财产状况。而最新的廉政专案也出炉了，郭智辉的身家大约是有3亿元，包含呢是2000张的崇越科技的股票，在112年12月的时候就已经转交信托。不过针对国民党立委还是质疑他的财产，疑似呢是用这个不当的方式直接转移到儿子的人头公司，就是要来规避国会的监督。对此呢，郭智辉有最新回应，带您一块来关心。那我的财产这个事情不用讲，好不好？我都是一切合法合规啊，所以那个都不是问题。我个人没有办法代表他们的意见了，但是我重新再讲，合法合规啊，一切按照这个规定处理啊，所以要调查，我不知道他们要调查什么。不过国民党立委现在也是磨刀霍霍，包含上周五呢已经决定要成立调查委员会，特别是针对郭智辉的部分，要成立郭智辉的调查委员会，就是要来查他在担任部长之前是否呢名下财产有规避申报的情况。不过郭智辉今天也是坦荡荡，表示他一切申报都是合法合规。